上帝啊，求你听我的求叫，就听我的祈祷。我的心是一个事，就要对地球求叫你，求你带我到迄个比我较悬的石盘，因为你捌做我逃闪的所在，做我坚固的台，来脱离对敌。我要永远住伫你的保庇，我要秘伫你实地稳默的所在。圣诗第13首，圣诗第13首，我捌吞忍献后上帝。我捌吞忍献后上帝，捌默我的主，伊暗耳孔听我祈祷，所求伊有赏赐，才能去唱反首。咱现为启文第12篇，启文第12篇，咱就转回来启文。上帝是阮逃闪的所在较快乐，所以地虽然变迁，伊中的水虽然哗口也涌。有一条河，伊的规则，互上帝的城欢喜。上帝伫迄中间，城的确无摇动。伊放哗口，
上帝出伊的声，万军的耶和华甲阮伫咧。来啊，来看耶和华的所做。以后到前线，到伫地极。咱长枪。恁着定惊，着知我是上帝。万军的耶和华甲阮伫咧。圣诗第110首，圣诗第110首，圣主头遐担受伤，圣主头遐担受伤，受辱额头悲伤，四围众人侮辱伊，便四面流将伊，圣主原本日阳光，斗胆束缚交传，虽受侮辱，邻里我主欢喜，请咱一日唱大首。